人才。一轮沙发酱，再来这个，这个想不到什么品种，先留着。这个小海螺不会是刚出生的吧？我整个大海螺，大的我都喜欢。啊、哇，这个是海螺，它是也没多大啊。哼，你给我闭嘴！一个小花螺，看把你嘚瑟的。到了这个小海螺，我才不要脸，我这个海螺 ，what？ 我这个比它的大，你那是空的吧？嗯，怎么可能是空的嘛？哪尼？哦吼！小海螺豆多也不错嘛。这个东西哪里来的？一点见识都没有。我来分析一下，这个大柠檬看着表面应该是甜的，这个小海螺被污染过了，不能吃。我要这个带须、我是一心炒，这个没被污染，那也起码得有点肉啊。想一下，想一下更早，我就要这个小海螺。哈哈，还真是海鲜哦，那是我留给你的。还真没见过这么大个柠檬。有人。有肉，有水果，要掉钱，废话真多，好像我看不到一样。看我的，这个柠檬重大，但是我吃不完，留给你。这个两块肉少了点，我要这个样吗？哪尼？什么菜？什么菜？什么菜？哦，卤鸭翅膀，笑得那么开心，一看你以前就没吃过。真香！哎呀，看你吃的蛮香，但是没肉。到了这个两块肉，看这高度，下面肯定是柠檬。What？ 我要这个上面是柠檬，下面肯定是肉。肉，肉，肉。你分析的很有道理。有肉这么咸，鸡块，鸡块，鸡块，哇，大鸡腿，老规矩，看运气，谁先来？我运气不好，你们先来吧。我不来，你来吧。怎么回事嘛？都厌食了，我来就我来嘛。选中了，你是你，肥头大，一会儿就讲这个。难怪你那么胖，到我了，我这个净水牛排先得意。一会儿，这酸爽。你居然是柠檬的命，到我了。哇，全是肉。吃树叶能吃吗？我看你是不懂套路，谁叫你吃树叶的？啊，对，还真以为又不懂。我来分析一下，这个，太酸了。这个秋天还没到，树叶已经黄了，未老先衰。来，肌肉，土鸡，土鸡，土鸡，炸！
空有外表，让你乱说话，偷看，哼。我看你这是报应，还未老先衰。看我的这个，我认识是菠萝蜜的叶子，我要这个柠檬被你吃的，这个肯定是好菜。我什么菜？什么菜？哇！笑个鸡腿。什么菜？什么菜？什么菜？土货啊！你我这个，你来这个，哪来那么废话？我上来。啊！这什么鬼？我也不知道，问粉丝。我还以为你认识。又怎么样？到了，知道，没到你，我的还没来。扔在这里，我又不爱吃肉。哇，你们先来吧，啊，你们全是坑，帕伦你在，都是坑，我不来，你来吧。哪里？我想让给你们的都不要，那我来吧。这个应该下面没有了，这个皮包骨瘦不拉几的没有，我这个鸡腿肉肯定在里面。What？ 肉哇，两个那么多，腻死我了。啊，真香！哎呀，噎死你！到了，这个瘦不拉几的我也不要，我只爱吃鸡腿。嗯，鸡腿，鸡腿，鸡腿，杀！啊小鸡腿吃这么香，鸭腿，鸭腿，鸭腿，哈哈，这个也不错嘛。